旁边就是墓地了，难怪家里会有阿飘。哪里有啊？可以打扰一下吗？这里面阴气很重，请进。总觉得脚边有种很讨厌的气场。啊！金拍手，因为你踩到的是墓地。安仁，我觉得你这样做真的不太好哎。是你擅自从墓地搬来这里的吗？这样做太过分了。妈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因为这块地的高度刚刚好。对，你们这两个笨蛋母子，你们这么做简直是恶魔的行为，太可怕了！据我看来，你先生应该是最近才过世的吧？你怎么会知道？他说的好准哦！你爸爸是自杀的，对吧？这种事情有什么好看？太神了！不愧是有名的通灵大师，连这个都知道。会通灵哎！叶教授准备开示了。你先生痛苦的表情，我可以看得很清楚。你每天都有确实为你先生上香吗？是的，这个我有确实在做。不可以用蚊香来拜啊！不可以用蚊香吗？你先生长得很像某位名人呢。当然像了，那是他本人的照片，我是他粉丝。灵南飞泉，难怪你先生会想死。你有没有你先生的遗骨？有的，他人去了。来了。这西人骨头。你把遗骨当抽屉？我刚才踢的球原来是伯父的头啊！太太，你们这样做太过分了。他人说他想要足球，但是我们家没有钱。那也不能拿你老公的头骨当球踢啊！啊！我快脑震荡了，我快脑震荡了。我已经没办法再待在这个可怕的地方了。你要回去了吗？那还用说啊？这里是全国最可怕的灵异地点。真的有这么严重吗？好可怕！如果没有好好供养，会招来不幸的。